同学们，你们好，我是徐老师。这节课我们来学习八加九的定位加法。在学习之前，我们来回顾前面所学。那么我们按顺序依次说出它的得数。来，第一个，九加五等于十四，七加八等于见七想三，也可以是见八想二，七加八等于十五，九加四等于十三，九加八等于十七，七加七见七想三，凑成十，七还剩四，十四，八加五等于十三，六加七等于，也可以想七加六等于十三，八加四等于十二，六加六见六想四，六分出四凑成十，还剩二，十二，八加六等于十四。第三组，七加五等于十二，九加六等于十五，七加四等于十一，六加九等于，我们可以将大数放前，小数放后，九加六等于十五，所以六加九也等于十五，七加六等于十三。最后一组，六加五等于十一，八加七等于十五，九加七等于十六，六加八，我们也可以将加数加好位置，大数放前，八加六等于十四，所以六加八也等于十四，八加八等于十六。这里就是前面我们所学的九八七六加几。好，在这里我们之所以算得那么快，都是用什么方法？对了，都是用凑十法。不过在用凑十法的时候要注意什么呢？要注意拆小数来凑成十。好，我们来看，今天我们来学习八加九这个定位加法。八加九等于几呢？这道题你们能读一读吗？八加九等于，不知道。那么这个你能够通过想一想说出它的结果吗？来，我们继续看，结果是17，那是怎么想的呢？17是怎么得到的？说说你的想法。来看下面，这是一种想法，是吗？那么我们想着是把9凑成10，那这个时候8分出1，让9凑成10，那10再加剩下的7就是17，所以8加9等于17。在这里我们是拆小数去凑成10。那还有另外一种想法，来看一看，我不仅可以见9想1凑成10，我还可以见8想2凑成10。这里有点不一样，把大数进行拆分了，见8想2，9分出2，8加2等于10，10再加剩下的7等于17，两种方法都算出结果是17。还有没有更快速的办法用前面所学？我们知道将两个加数交换位置，结果不变，那么要算8加9等于多少，我只要想9加8就可以了，9加8等于17，所以8加9也等于17。那上面三种方法你喜欢哪一种方法呢？第一种，拆小数；第二种，拆大数；第三种，交换位置，想大数放前，小数放后，通过想有关的算式来算结果。好，来看，利用你所喜欢的方法来计算一下，K
看谁的反应快。六加九等于，想，九加六等于十五。第二组，八加七等于十五。继续，六加八，我们可以想八加六等于十四。七加九，那我们可以想九加七等于十六。六加七呢，我们可以想七加六，它等于十三。八加九刚刚计算完，我们可以想九加八等于十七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看刚刚的计算过程当中，你能不能任选其中两道来说一说你是怎么算的。那选取六加九，我们可以想九加六。那我们再看六加八，我们可以想八加六，是不是？跟你小伙伴来说一说你的其他想法。点看，这里有三组数，请你观察，想一想怎样能够快速的说出得数。第一组，结果是都是13，因为两个数交换位置，结果不变。那第二组八加六和六加八，结果都是14。第三组九加七和七加九，结果也都是16。这就是我们在加法里面可以灵活运用的两个加数交换位置，它们的和不变。那做这类题，我们发现的规律是不是刚刚我们边做边用的呀？好，来看，这一个是我们的大括号图，请你仔细看，这一幅图表示什么意思？左边八节，右边三节，合起来一共有多少节？那问号在大括号的下面，表示求总数，就用加法，算式就是八加三等于进八想二，那么这个时候结果是11了。那这里为什么要用加法来计算呢？我们刚刚讲了，问号在大括号的下面，表示求总数，求总数就用加法。先来看这一幅图，你看明白意思了吗？这也是一个加法图，那么算式就是，左边有七朵，右边告诉我们了有八朵，那么相加七加八等于15了。这里同样的问题，为什么用加法？我们再次强调，这里问号在大括号的下面，表示求总数，所以用加法。好，到了这儿，今天这节课我们主要是学习八加九的计算方法，方法有三种，可以是拆小数凑乘十，也可以是拆大数凑乘十，还有更加简便快捷的办法，就是将九和八交换位置，去想与它有关系的算式，那么快速的算出结果了。好，今天的知识就学到这儿，下节课我们再继续来学习。